俄军反攻库尔斯克，攻势被阻。泽连斯基称一切都在计划内。库尔斯克成为继克里米亚、乌东以外的第3大战场。俄军在红军村方向多路进攻，试图拉平突出部战线，结果后勤恶化，伤亡加大。乌军摧毁马里乌波尔俄军弹药库，俄军导弹越境袭击克里米亚货船。英美解除武器禁令，北约各国宣布新一轮援乌计划。精彩资讯即将开始。视频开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击落苏30 SM 战机的后续。据路透社援引乌克兰军事情报部门的消息称，乌军在黑海行动中击落的俄军苏30战机隶属于俄罗斯第43海军航空兵团，驻地为克里米亚的萨基机场。9月11日凌晨传出这架苏30战机在塞瓦斯托波尔附近失联的消息，当时该飞机正同俄军的另一架苏35战机向克里米亚的海上平台发射 KH-31P 导弹。但在发射完第4枚导弹后，却突然在雷达上消失。随后，俄军出动米8和卡27直升机展开搜救行动。目前已在当地塔尔汉库特角西北70公里处的海中发现了这架苏30战机残骸的身影。更值得注意的是，基辅方面表示，这架苏30战机是被乌军用物美价廉的便携式防空导弹摧毁的，而非此前传出的 F-16战机。据悉，这架苏30的造价高达5000万美元，成本大大超过了乌军的导弹。这也是乌军在9月用防空导弹击落的第一架俄军战机，而俄罗斯方面目前尚未做出进一步回应。9月12日，由于乌军的持续进攻和防守部队的抵达，俄军在今天的战斗中取得了进展，维护其威。俄军反攻热点依旧集中在斯纳格斯特村本身及周围，尤其是该村本身，俄军正投掷 FAB-3000炸弹轰炸该村的乌军阵地。俄罗斯国防部宣称已夺回这里10个定居点，甚至俄罗斯政府还将失去所有财产和物品的库尔斯克地区居民支付15万卢布的赔偿。但据战役地图显示，可以确认的只有红十月和科马罗夫卡2个定居点被俄军夺回，其余地点由于乌军的反击仍处于灰色地带。目前，俄军正在维什尼奥夫卡附近活动，和正逼近更远处的刘比莫夫卡，而乌军在打退俄军对阿帕纳佐夫卡、比亚霍沃的进攻后，不仅继续向俄军发起反击的地区进行反击，还继续向维涅扎普诺耶至戈尔吉夫卡沿线俄军发起反击，并试图向韦肖洛耶一带推进。如乌军海军陆战队第501独立营使用 FPV 无人机维什尼奥夫卡阻击了俄军攻击小组，又或是韦肖洛耶一带。俄方消息称，自俄军反攻开始，乌军已经连续2天对诺维普特和梅德韦日耶地区发动攻势，并且一支乌军装甲部队还从诺维普特西南部绕过乌俄边境的俄军龙牙反坦克障碍物后，已成功在该地区站稳脚步。此外，在乔特基诺，据9月12日发布的地理定位录像表明，乌军步兵已经越过边境进入该村西南部。在塞姆河上，9月12日，乌军海马斯用集束弹药摧毁了俄军搭建的临时浮桥，并对附近的一群俄军士兵造成了伤亡，同时还摧毁了塞姆河附近的泽姆莱德里远程采矿系统。在克列涅沃，战线变化不大，主要攻势仍以乌军使用 FPV 无人机袭击俄军阵地为主。在苏贾北，乌俄双方在克罗姆斯基比基附近重新爆发战斗，这意味着乌军可能已经占领沿途包括波格雷布基在内的村庄。总之，虽然俄军发起了大规模反攻，但乌军仍在坚守打下的领土。截至目前，据乌方消息人士称，俄军已经损失了1个连队、3辆步兵战车、1辆坦克和1辆装甲运兵车，且攻势已经放缓，甚至一些地区已经停止。泽连斯基也在9月12日表示，已经预料到俄军近期在库尔斯克的反攻行动，称这一切都在乌克兰计划之内。有趣的是，俄军在库尔斯克的反攻是2战后其首次在俄罗斯境内的反击，并且随着反击规模的增大，俄军势必将向库尔斯克投入更多的兵力，而这就意味着库尔斯克可能会成为继克里米亚、乌东以外的第3大战场。除库尔斯克战斗外，俄本土其他地区也遭到乌军武装部队的袭击。据诺尔报告报道，俄罗斯比尔格罗德州沃格科诺夫卡的新奥斯科尔路段发生了火车爆炸脱轨事件，疑似遭到乌军游击队袭击。目前该地的铁路运输已被迫停止运行，乌克兰方面尚未证实发动了攻击，但比尔格罗德一直都是乌军重点打击的区域之一，其可能性很大。此外，伏尔加格勒州的顿涅河畔卡拉奇市的俄军战略油库也遭到乌军袭击，并发生多次爆炸。目前俄方已展开了紧急救援，不知道这一次油罐又会燃烧多久。
在红军村方向，俄军击毁了红军村和米尔诺赫拉德之间的一座桥梁，同时中断了对红军村的供水。在谢利多河方向，乌军继续在该镇东部和东北部作战，以阻止俄军向红军村的推进，而受阻俄军选择朝呼拉科沃方向推进。据9月11日的战役地图显示，俄军正在乌克兰斯克的小镇南部推进。有俄军事博主称，俄军正试图包围该镇的乌军。而据9月12日的战役地图显示，俄军在沿着诺沃赫迪夫卡附近的铁路推进的同时，有俄军事博主称，其已推进到利西夫卡的东南部，并有可能占领了整个定居点。不过，据塔夫里亚作战战略集团发言人德米特罗·利霍夫伊表示，在战斗过程中，乌军在新乌克兰卡和红军村附近摧毁了2套俄军防空系统，同时俄军还从克拉斯诺霍里夫卡以北、伊塔伊洛夫以南以及内维尔斯克以西约 8.5 公里宽、2.6公里深的战线推进。以此来看，俄军正试图拉平其突出部的缺口。不过，这样的行动也导致俄军捉襟见肘的后勤更加恶化，有可能会加大俄军伤亡。在弗勒达前线，9月12日，俄军继续对斯科加特尼夫卡、福迪安以及弗勒达本身发动持续进攻，但战线并没有太大变化。在扎波罗热前线，据 X 平台传出的视频显示，乌军对马里乌波尔的俄军弹药库实施了大规模攻击，并发生剧烈爆炸，有大量俄军装备毁于一旦。最后，在克里米亚方向，9月12日，乌克兰指责俄罗斯使用战略轰炸机在黑海向一艘载有乌克兰粮食的民用船只发射导弹。对此，罗马尼亚当局称，这艘船被击中时，距离罗马尼亚专属经济区圣格奥尔基镇仅有55公里，正位于其海上经济区内。其海岸警卫队也证实了此次袭击事件，并表示这艘船被击中时正从乌克兰切尔诺莫尔斯克运送谷物前往伊斯坦布尔，幸运的是暂无人员伤亡。乌克兰海军发言人德米特罗·普莱滕丘克也表示，这艘船的货物将运往埃及，其在当地时间9月11日晚上11点左右被俄军使用图2轰炸机发射了导弹。乌克兰外交部长安德烈·西比哈更是指责俄军的这次袭击是对航行自由和全球粮食安全的公然攻击。此外，乌军国民警卫队第11奥德萨旅的飞行员成功使用无人机摧毁了一架俄侦察无人机 ORLAN-30。据悉，这是一架能引导伊斯坎德尔 M 导弹或引导炮弹的无人机，航程约300公里。先来看看英美外长访问基辅后续。9月11日时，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英国外交大臣拉米访问基辅，两国外长宣布将继续全力支持乌克兰。英国宣布援助 2.42 亿英镑，还提供 4.84 亿美元财政支持和军事装备。拉米承诺提供不少于6亿英镑援助，还同意乌克兰使用暴风鹰导弹打击俄境内目标。据消息人士称，英国不会正式宣布这一消息，但已经允许乌军袭击300公里以内的目标。至于300公里以上甚至560公里的限制，今后也将分阶段解除。美国方面，布林肯宣布向乌克兰提供超过 7.2 亿美元援助，包括 3.25 亿美元新援助、2.9 亿美元人道主义援助以及 1.02 亿美元排雷援助。布林肯还强调，将在未来几周继续向乌克兰提供新的防空系统和军事支持，并表示乌克兰加入北约是不可避免的。至于武器限制问题，白宫也即将解除对远程武器的限制。不出意外，美国会和英国一样解除300公里以内限制，并逐步解除300公里以上的限制。据防务快报透露，如果美国解除限制，乌克兰的打击范围可能会深入俄罗斯，即 ATACMS 可以打击斯摩棱斯克， JASSM 可以打击新罗西斯克，暴风阴影则可以袭击莫斯科州。对此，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在表示抗议的同时，称英美解除武器限制的决定已经做出，现在乌克兰正试图将其正式化。俄国家杜马发言人沃罗金更是发出威胁，警告称俄罗斯将被迫使用更强大的武器进行强大回应。乌克兰会用远程武器打击什么目标，有什么效果，火力军会持续关注。在克里米亚峰会期间，欧洲多国领导人出席峰会，其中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并没有动身前往，但发来视频致辞。他重申克里米亚必须归还乌克兰，并强调土耳其将支持基辅维护主权和领土完整，并以此为前提推动战争结束。在过去2年多时间里，土耳其一直以中立自居，从来没有做过如此表态。如今却随着战争的持续以及俄军在战场的表现，土耳其立场开始转变。如土耳其开启并加大了向乌克兰提供武器的进程，送去了12门 T155榴弹炮，又或是土耳其放弃采购俄军的 S-400 防空系统，转向采购美国的 F-35战机。与此同时，抵达基辅的其他国家领导人也宣布了新的援助计划，如克罗地亚总理普连科维奇宣布向乌克兰提供第11轮额外军事援助。
拉脱维亚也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新的军事支持计划，其中包括装甲运兵车。其还计划在2025年提供其 GDP 的0.25%用于支持乌克兰。至于制裁方面，英美宣布就伊朗向俄罗斯提供弹道导弹一事，对其实施制裁。目前两国已对提供导弹的伊朗个人和实体出台了具体的制裁方案。接下来伊朗将如何应对呢？据白俄罗斯媒体报道，俄罗斯诺亚布尔斯克机场上的一架米8直升机忽然起火并发生爆炸，当地警方立刻对其展开调查，仅用了不到1小时就找到了凶手，而警察却没有选择逮捕，而是将其送进了医院，主要是因为所谓的凶手居然只是2名少年，一名13岁，一名14岁。当警察发现他们的时候，这2个少年的面部已经严重烧伤，如果及时治疗，可能会有生命危险。而此时那架着火的米8直升机，除了尾部外，其余部分已全都被烧毁。最后，当地警方通过其他渠道了解到，有不明身份的人向这2位少年承诺，只要执行此项任务，就能够获得500万卢布的报酬。警方顺着线索继续深挖，没想到发现其中一名男孩的父亲，居然还是一名俄军士兵，目前正在乌克兰参加特别军事行动。这也就是说，这位父亲正在进攻乌克兰，但他的儿子却在帮助乌克兰，而且儿子取得的战绩要远比父亲在战场上的更加耀眼。鉴于这件事情仍然在调查当中，目前并不清楚这位父亲会不会受到连带惩罚。其实这已经不是第一起俄罗斯少年干掉自家战机的新鲜事啊！今年年初，一名来自俄罗斯达吉斯坦共和国的16岁少年孤身闯入俄罗斯腹地，并在其机场上找到一架苏34轰炸机，随即将其点燃。最热2名来自头利亚利的16岁少年也被怀疑在萨马拉州的军用机场上纵火。据美国新闻周刊报道，9月11日，北美防空司令部在阿拉斯加附近发现2架俄罗斯军用飞机，美国紧急出动战斗机将其拦截。随后，这2架飞机一直处于国际空域，没有进入美国或加拿大领空。据路透社报道，9月10日 ，SpaceX 公司成功发射了北极星黎明号，飞船上搭载有4名美籍人员，包括亿万富翁艾萨克曼1名飞行员以及2名女工程师。他们将会成为第一批非专业宇航员且实现太空行走的人类，正是开启地球商用太空探索新时代。需要注意的是，由于这是人类史上第一次商业太空行走，按照原计划，整个过程只会持续约30分钟，但因为缺乏相关经验，光是准备阶段就花费了2个小时。另外，由于北极星黎明号没有气闸舱，这也就意味着他们4人在准备阶段完全处于太空中的真空环境，验证了 SpaceX 新宇航服的安全性和可靠性。9月11日，北极星黎明号已环绕地球飞行至少6圈，距离地球的最远距离一度已超过1400公里。SpaceX 公司表示，这是自1972年阿波登月以来人类史上最远的一次飞行。除太空行走外，2名女工程师还将测试飞船与星链卫星之间的通信，为未来执行月球、火星以及深空探测任务所需的太空通信系统提供有价值的数据。据欧洲通讯社报道，由于俄罗斯举行超大规模的军事演习，北约也将会举行一系列的对抗演习，演习将持续到秋末。9月11日至20日，北约在德国举行第1阶段演习，演习重点是要保障和加强各国的军事力量。9月30日至10月11日，北约将在希腊统一军事航空司令部的监督下举行大西洋军事演习。10月30日至11月12日，北约又将会在芬兰举行军事演习。此外，北约还将在土耳其、保加利亚、西班牙、意大利和拉脱维亚举行海军演习。据朝鲜日报9月12日报道，随着中东局势日益紧张，伊拉克为提升自身作战能力，将向韩国采购8套铁鹰2型防空导弹系统，总价值约25亿美元，预计下周签订合同，并于年底前实现交付。其实早在今年3月，伊拉克已经与韩国就引进铁鹰2型防空导弹系统一事进行了商讨。当时伊拉克希望韩国直接交付3套，但由于铁鹰2型的导弹、雷达、发射台其开发商均不相同，制造整合起来需要耗费不短的时间。韩国表示只能先行交付2套，因此这次的采购合同也算是弥补了之前的空缺。据美联社9月9日报道，波兰军队罕见地为4只军犬奖励军功，并授予相应的军衔，原因是其在服役期间表现优异。
这4支军犬分别为1支德国牧羊犬、1支荷兰牧羊犬，以及2支比利时马利诺犬。据波兰军方介绍，这些军犬早已完成了基本训练课程，且目前均已服役1年以上，还曾参与过巴黎奥运会和残奥会的安保工作。另外，这些军犬隶属于波兰第2马索维亚工兵团，该工兵团于2007年成为波兰军队中第1支引进军犬服役的部队，且迄今为止，这些军犬无一阵亡。据印度经济时报报道，美国海军罗斯福号航母在中东地区的部署任务已经完成，目前正在返航中，随后将进入美国印太司令部辖区。罗斯福号离开之后，美军在中东地区还部署有林肯号航母打击群，其正在阿曼湾执行安全巡逻任务。另外，在地中海东部也有多艘美军舰船，红海还有1艘核潜艇和2艘战舰。在北约制裁上，俄罗斯发现了一个漏洞。国际情报机构 Information 经过调查发现，俄罗斯正在利用邻国的贸易公司继续获得战机零件供应，以维持苏303的战斗作战能力。苏联解体后，俄罗斯与北约的关系还不错，于是，在研发苏305时，俄罗斯就获得了来自法国的帮助。苏303采用了泰雷兹的多功能显示器、导航系统和平视显示器，但是乌俄战争开始后，俄罗斯受到北约制裁。法国公司泰雷兹宣布退出俄罗斯市场。到目前为止，乌俄战争已经持续了2年多。理论上来说，苏303的妥善率会变得很差，但在乌俄战场之上，这些战机依旧在作战。原因就是俄罗斯避开了北约的制裁。法法也很简单，找个第三方。泰雷兹公司虽然退出了俄罗斯市场，但哈萨克斯坦的 AIRC 公司没有。2021年的时候， AIRC 公司与俄罗斯航空综合体签约，同意为俄罗斯提供苏303战机的法国零件。北约对俄罗斯发起制裁后，这些合约依旧有效，而哈萨克斯坦 AIRC 公司以服务于自己的苏30S机队为借口，从法国采购设备并学习专业知识。AIRC 集团董事在通过调查获得的信件中表示，2023年1月至2月，AIRC 的专家在泰雷兹完成了维修航空电子系统的理论和实践培训，并获得了系统维修认证。即使北约对俄罗斯发起制裁，这些经过泰雷兹培训的哈萨克斯坦专家依旧可以前往俄罗斯执行维护任务。目前 Information 已经敦促法国政府和国际组织调查并解决这些违规行为。如果不解决第三方的问题，北约对俄罗斯的制裁就是一张空头支票。对于特朗普的24小时结束乌俄战争和平计划，其副手万斯于9月12日在接受采访时表示，特朗普的和平计划就是冻结当前的乌俄战线，将其变成一个非军事区，乌克兰保留剩下的领土和独立权，而俄罗斯获得乌克兰的中立保证，不加入北约和任何盟国机构。由此可见，特朗普的24小时内结束战争的和平计划是向俄罗斯做出全面让步，让乌克兰割让领土求和平，同时又不保证乌克兰以后不再被攻击。该计划显然低估了俄罗斯的信心，也低估了乌克兰的决心，同时轻视了欧洲各国的决心。因此，特朗普的24小时和平计划大概率不会成功。9月11日，欧盟能源委员塔特里希穆森表示，欧盟已准备好放弃俄罗斯天然气，从而结束数十年来对俄罗斯的化石燃料的依赖。他强调，欧盟以前每年会从俄罗斯进口天然气1500亿立方米，现已不足500亿立方米，对俄罗斯的依赖程度从2021年的45%下降到2023年的15%。同时，欧盟在8月份就实现90%的冬季天然气储存目标，比规定的11月1日提前了3个月。因此，他表示，欧盟准备在今年年底前终止乌克兰与俄罗斯之间的天然气过境协议。目前，欧洲虽然还剩匈牙利、斯洛伐克、奥地利等欧洲小国就要依靠俄罗斯过境乌克兰的管道获取天然气，但乌克兰表示，过境协议到期后不会进行延期。如果欧盟有需要，乌克兰愿意配合欧盟从阿塞拜疆过境天然气，满足欧洲少数几个国家需求。总之，俄罗斯天然气在欧盟的比重正越来越少。而为了回应欧美的制裁，9月11日，普京声称将考虑限制油、钛和镍以及其他商品的出口。不过，普京也表示，为避免对俄罗斯本身造成伤害，这些措施不会立刻实施。目前，俄罗斯在全球油产量中的地位正从第4位降至第6位，
爱和镍的产量也有所下降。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有什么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